原唱杀手郑如仪超水准唱功，媲美歌王歌后。谁还记得是谁先说永远的爱我？以前的一句话是我们。你要唱这种歌的时候，就对了。阿妹唱的记得，而俊杰自己唱的，我觉得都不输给他们。每周六晚上8点，明日之星 Superstar。